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富田农村生活。现在下雨喽，有没有？来看，哇，前院的感觉是这样。哦，这雨还感觉蛮柔和的，不会太大啊。真的在雨中观赏这些植物的生命力啊，真的很舒服。就在这里，感觉的非常的好，放开心情，真是一个舒服的日子哦。来，也提供给大家观赏。好，谢谢观赏。